今天有位车主朋友问，他的车辆在开空调时，出风口发出吱吱的流水声，问我怎么回事。就这个问题，今天给大家普及一下。当空调设置为制冷模式，并且鼓风机档位调整为低档位1档或2档时，空调处于一个制冷功率较低的水平下工作，此时制冷机处于气液混合状态。当制冷机在管路里流动时，就会产生流水声，这是制冷机的物理特性。针对这种情况，可以通过调高鼓风机档位或者改变制冷目标温度等方式减轻流水声音。还有一部分修车工匠尝试彻底根治这个声音，拆开仪表台，在制冷管路上加装隔音层，调整膨胀阀的喷射流量，这些方式效果都不太好。这个声音很小，一般不影响正常驾驶。建议广大车主朋友们在处理这个问题时要冷静对待。有不同见解的评论区聊一聊。